大家好，我是云奶奶，今天是刚在外面打电话呢，因为什么早上挺晚了，给你下雨，我要鱼豆饭条，早上你自己挑鱼豆饭，给你早上你盛饭下去了。要好多啊，有好多去的，有好多你们那去上应该国家后有料嘞。啊，国家后有好多嘞。哦，今年过年也喊早上你挑鱼豆饭嘞，他在这里搞的嘞，现在我的正上饭干的。然后呢，把鱼的搓个炸起，很米很那个肉了。啊。我吃时候看挺香的啊。挑鱼的话是哪个的？那里就要中班的才真的看到的嘞。那有好多你吃的。我这一上没看过呢。你那里还拖得下来嘞？对的啦。你很爱更快过桥。这个弄着这个嘞。我这不更快。搓手之类的的。另一也有5斤米的，在那个我说那的。挑鱼豆饭那个辣也是。搁家肉。不要搁菜了，挑鱼豆饭那里很能诱因的。那我就是在听着。真的不要搁菜。要到屋里挑鱼豆饭哈。要偷点懒给你吃，要跟到屋里去蹭饭去。挑鱼豆饭又不是菜哦，很香的给看着。又把鱼都漏的了，好媳妇。我来，我就自己吃的，你看呀。鱼都来第一次煮啊干。打鸡装到这儿，一机器装到这儿。对了，装对了。啊，那我跟你哦。有人之前就是后喊的进口的，你偷的啊？像糯米糊鱼豆。这是哪名字啊？我这个我不是买的啦。哪的糯米豆角？弄你子啊？要不人家。你是1块钱挑的。我不晓得你人家。你那没得地的，我好像你晓得吧？啊？